我跟你讲，我爸爸妈妈在讲话哦，我有听到哦。你讲哦，我是韩龙转世哦。叫我，我一直跟你讲，你是韩龙尊者。你像个啥话？我也要听你的话。我爸爸讲哦，为着我下凡，伊烦恼我安全呢。伊讲哦，我是因兜哦单丁独团，我那是哦去做和尚哪有？就袂当家传宗接啊！原来是安尼哦，啊，不过韩龙尊者，这是你的使命诶，我就是下凡地来要找你诶。你找我创啊？因为我是你的卡掉啊，我袂考虑要去诶，你找我创啊？八条，好诶、我甲你讲，现在你嘛欠一项物件，你若无迄项物件，你嘛无得得到神仙。啥物物件啊？你的金身。迄天我刚好听因咧讲，啊，不过尾下到底伫倒位哦，我根本都唔知影咧。有呢，迄庙寺内底，我拢看拢找无迄个金身到底伫倒位。你敢有偷窥去厝内底？我无去，我都唔知因讲到尾下讲去倒位，我听拢无啦。为什么你把我的物件伫倒位？好呀、孙呀，啊你要来嘛，出一下声诶。你莫等下去，家己惊啊，死死昏昏去呢？会啦，伊煞都看我介惯势啊，要哪会去死死昏昏去？啊，你来啥物代志？我来哦，我来当然是。你是狗狗吗？我唔是狗啦，人我是虎。虎。对啊。来，我走。我是虎，我袂凶。你有够凶吧？迄面愈看愈凶吧？袂恐怖啦，人阮甲伊古锥个呢。你来我倒要讲啊！我拄则毋是有听恁伫咧讲，恁毋是要找金身？对啊，恁要找金身，恁敢有想过金身师傅会藏伫倒位？会教好啥物人？当然，恁是一个囡仔，无可能教好你，一定是教好恁乡亲咯。这里的乡亲，是上甲师傅接受的人，又阁是甚物人？阿爸爸，你家己想看卖就知影嘛。对啊，恁老爸，恁老爸，就是要甲这个金身，甲伊藏在迄个书院内底。安尼先，互你找袂到，嘛唔知影讲你的金身伫倒位。我偷听过啦，因哦无爱互你做英雄。惊以后吼，无通个传送机啦。要我甲恁讲到遮，点到为止。一村个啊，我有啥物个做法，来看恁家己。哦，孙影吼。多谢孙影。我有一件代志想要问伊呢。啥物代志？伊毋知有咧做做歌戏吗？伊有咧做歌戏。伊甲张迄个贞子足像诶，这毋是重点。伊讲金身伫我爸爸的房间，来，你去客。为什么是我去客？迄是恁老爸，毋是阮老爸。你的温情，我无法度温情，我爸爸看着我，就甲我食，甲我拍，甲我骂呢。你是因为你爸母啊，所以你去客。啊，你袂对，我要找我妈妈，我要甲伊讨论要英雄这件代志。好啦。我去主演的内底帮你开金身，你啊，你啊开袂掉灯啊，我就甲你偷加灯哦。放心，再见，行，来去。